国际新闻来看，美国纽约州的州长、政府幕僚长孙文甲因翁婿胡晓，昨是防疫涉嫌假做中国政府的代理人，受中国政府几啊百万的美金封掠起来咯。另外有研究嘛发现讲，甲中国有关系的网络公司假做美国公民，也是讲媒体机构透过社群媒体发布假信息，想要来影响美国的总统大选。 美国纽约州州长胡克伊的政府幕僚长孙文甲伊的翁婿胡晓，随衫被逮捕了，罪出庭应讯。两个人的律师讲，检方起诉孙文甲胡晓的几多项罪名，让人真困扰而且真憾。批评检方刑事相关罪调查权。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exercising our right to a speedy trial and addressing these accusations in the forum where it's most appropriate, which is a court of law. 孙文伫咧纽约州政府做要加15年。 经历过2任的州长，2021年升任将做现任州长胡克的副幕僚长。纽约时报报道，检方的起诉书有到65项，内面讲到孙文伫1年之间受中国政府几多百万美金，从事有利中国的违法行为。孙文利用这寡钱买上百万美金的厝甲车，也几多遍接受中国官员专业的总部师提供的料理，伊也涉嫌利用职务摕到旅游补助甲活动的入场券，独立朋友的生理。检方起诉孙文的犯行包括签证诈欺甲洗钱，也拿孙文做成立翁婿胡晓是涉嫌洗钱的罪名。孙文伫咧州政府工作的期间，不组织台湾甲纽约州政府官员见面，并且几多遍安排纽约州的州政府高官访问中国。纽约州政府发现孙文的不当行为，伫咧2023年3月终止雇佣，并且报警协助调查。刑事法官崔三下令孙文甲胡晓分别以150万美金甲50万美金交保，后回开庭的日期是2月。这是美国法务部上新一波阻止中国政府私底下影响美国社会行动。即马美国总统大选就要到啊，中国动作真多。外国媒体报道，美国社群媒体分析公司发现，中国透过名叫做“本所邮件伪造”的网络公司，伫社群媒体假做是美国选民或者是媒体机构发不实的消息，想要分化选情，影响总统大选。包括 X 平台、TikTok、YouTube 甲 IG 拢出现假冒的口座，有一寡已经被停权，不过也是个一直伫咧发文。公司新闻张小芬编辑。